Kangoo。Hello， 大家好，今次有啲特别新闻同大家报道下，唔该 ，I I 女。第五轮防疫抗疫基金截止申请时间一览。港府上周五14日宣布推出第五轮防疫抗疫基金，27项措施主要支援受近期收紧社交距离措施直接影响的处所、行业以及相关从业员，总承担额约 35.7 亿元。第五轮资助参考前一轮的准则以厘定申请资格，多项计划由本周一、17日开始接受申请，争取最快农历年过后发放补助。为免错失机会，会计会新闻部特意制作申请时间表及攻略，大家记得做好准备，准时交表。餐饮处所资助计划，商营浴室牌照持有人资助计划，美容院、按摩院及派对房间资助计划，电影院资助计划，健身中心及体育处所资助计划，会址资助计划，公众娱乐场所牌照持有人资助计划，游戏机中心资助计划，体育处所资助计划，游乐场所牌照持有人资助计划，麻将天狗牌照持有人资助计划，提供特惠金予康乐及文化事务署因取消文娱康体活动而受影响的兼职导师、雇员、工作人员，向注册体育教练提供一笔过补助金。艺术文化界资助计划，支援幼儿中心，津助非政府福利机构兴趣班导师补助金计划，支援提供非正规课程的私立学校即补习学校的一笔过纾困津贴，私立日校一笔过纾困津贴，提供一笔过纾困资助与学校餐饮供应点营办商及饭盒供应商，提供一笔过纾困资助与学校校巴服务提供者，学校学习兴趣活动班导师的一笔过纾困资助，其余有待政府公布申请详情的资助计划，包括为取消食物环境卫生署年宵市场及林村新春市场发放特惠金，为取消2022渔农美食嘉年华发放特惠金，旅游业额外支持计划进一步额外资助，延续绿色生活本地游鼓励计划，向航空支援服务公司提供进一步资助，向跨境客运业提供进一步的财政支援，记得留意。
好，今日睇到呢度先，多谢大家，拜拜。Can girl.